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首先，確保你的 HP15 的筆記本電腦已經關機，並拔掉所有連接的電源線。準備好一個適合的螺絲刀和新電池。在開始之前，建議你做一次免費診斷，確認電池狀況，避免不必要的麻煩。第一步，將筆記本電腦翻轉過來，找到底部的電池鎖扣。根據使用手冊，將鎖扣滑到解鎖的方向，這樣就可以安全地取出舊電池。第二步，輕輕地將舊電池拔出，注意不要用力過猛，以免損壞內部的連接線。接着，將新買的原廠電池對準接頭，確保位置正確，再輕輕推入，直到聽到卡入的聲音。第三步，將電池鎖扣滑回鎖定的位置，這樣新電池就安全固定了。然後翻轉筆記本電腦，重新連接電源線，開啟電腦，確認新電池是否正常運行。如果遇到任何問題，或者你對於更換電池感到不安，我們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快捷。無論是電池更換還是其他維修，我們都會在維修前提供詳細報價，讓你清楚了解所有費用。最後，定期檢查電池的健康狀況，保持你的 HP15 的在最佳狀態。記得，任何技術問題都可以隨時聯絡我們，讓我們幫助你解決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